在现在，一火赤诚站在我面前，再近，一个人会，不就是为了这样，你的一切？脱下你的自尊，就能征服我的眼，这世界有多美，我也再不见。

令妹重要还是苍生重要？聪慧如你，想必不会犯糊涂吧？我决定祭出黑帝神器。明日行非常之法，不能有丝毫闪失。还请宗主费心照看。先生放心，驱魔除妖，一直都是我们陆林的使命。流干最后的一滴血吧！ 了，也要让所有人都陪葬！吾以血脉召唤黑帝神器。 是谁？那是同名的前世，千年前参与封印圣魔的玄水祭司。 哼。银 <laughs> 姐姐，当年你为什么要抛弃我？<laughs> <laughs> 姐姐手中的水最是解渴。哎，圣弟弟的个头快长得跟我一般高了呢。在这儿呢，就是他，就是这个小子，变成会飞的魔兽，叼走了咱们的羊。杀这个魔兽！魔兽！他们说的是真的吗？你到底干了什么？杀了他！给我滚！我是水灵圣兽，守护着整个银川。 只不过吃了几只牲口，又算得了什么？口口声声说为银川造福，就纵容这魔兽作恶。什么玄水祭司能召唤出这种魔兽？分明就是妖女！妖女<命>！嗯。 我不想这样的，我没有办法。此祸本就起于玄水，你身为玄水祭司，却不能正本清源，置我等于何处？ 几个贱民，和别人串通一气来算计我、欺骗我，杀之而后快。莹姐姐，你好绝情啊！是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哼 嘿嘿，莹 <laughs> 姐姐手中的水最是解渴。我被囚禁千年，受尽屈辱折磨。你真的以为几声道歉就算了事？凡是亏欠过我的，我要加倍讨回；凡是与我为敌的，都要血债血偿。今天。 我就跟你们新账旧账一起清算。哼哼哼。<noise> 姐姐，姐姐，姐姐这样都是我害的，都是我的错。不哭不哭，还记得姐姐的承诺吗？我说过会永远永远和你在一起，绝不放弃。现在你醒了，姐姐高兴还来不及吗？ 你比我强。 人口中完美祭司的虚荣心而已，是我错了，是放手吧，太迟了，莹，你赋予我的都已被你亲手毁去，而你真是的，我也会统统毁灭。 播动画情报吗？关注天域动画官方微信微博，最新资讯、幕后揭秘应有尽有。小洛船长带你看片，带你飞。 竟乘风而归，当海潮之歌融进海水，当甲板上雨滴倒流着溯洄。 海螺被打碎，自由被赎回。拔剑相对，是血如飞。暗流冤回，说是或输兵，静默陷阱，青目睽睽。生来纯粹，死于是无悔。前路茫茫，无处可退。不由花火为图者也灰，不过所谓不如沉睡，苟且赎罪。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天谕大讲堂》咳咳，呃，八卦堂。本期八卦堂特别节目，让我们一起走进天谕剧组的幕后吧。现在我们正蹲守在天谕片场外围，啊，那边好像是玄水教祭司营。哎，摄像机就位，准备突袭采访。啊，哎，大祭司你好，呃、你你好。啊 我是天谕八卦堂的小洛，请问，黄毛混蛋，离我姐姐远点儿、呃！干我。哎、呃、呦！慎、呃，你又鲁莽了。暑假作业完成了吗？哎呀，知道了，就差几张模拟试卷了，很快的。慎、呃，你去哪里啊？呃。 哎呀，哎呀，哒哒哒终于拍完了。小光累不累？姐姐，我不累。童光，我姐姐要带我去游乐场玩，你也一起来吧。哎，可是我姐姐还没同意呢。别管他，哎，来，放下小光。 沈天葬，唐明，上还是个孩子，那也是个熊孩子，打死算了。喂，幺二零吗？这里好像有人快不行了。唐明你好，我是天宇八卦堂的小洛，这里代表广大罗莉控啊，不是。 呃，这里代表广大粉丝想问一下，童光平时有什么爱好？还有就是，他对本季的男主角，也就是我，有什么看法？以及那什么……小光快回来！童，看这边，旁边看起来很热闹，莫非是什么大明星来了吗？ 能回这别注意点，我是伤患哎哎，西、哎、风，之、哎啊、前有人质疑你演唱会假唱，为什么你没有正面反驳？难道是真的吗？呵呵，无稽之谈。众所周知，我西族向来能歌善舞。陈军大佬。 身为怒林影业高层，怎么看待之前爆出的女星潜规则黑幕？纯属造谣。我和同名很早就认识，他的为人我还是清楚的。你们不要再胡乱报道了。玄机男神，身为实力影帝，为什么和刚出道的洛姓小鲜肉走得那么近？上次还被爆出深夜共处一室，这个不是我们乱报道。你对性取向问题不正面回复，如今演艺圈又多这样的人设，希望能给大家一个解释。玄机。 小洛可是我们怒林影业的艺人，他最近可是因为这件事被你的粉丝口诛笔伐，你帮忙澄清一下吧。我们只是一起讨论剧本。小洛他拍戏还挺认真的。玄玄吉，小洛，你是最棒的。 小洛，真急啊！我之前误会你是冰块了，想不到你这么有眼力啊，这么懂我、哎。哎呀，痛呀！嗯，看来之前的确是我们误会两位的关系了。<唉>哎，哎，老大，剧组盒饭还有吗？嗯、啊，人家想吃味极烧烤。 谁让你们缠着超哥要签名的？盒饭都给其他龙头抢走了。哎，老大，我们后面还有个出场机会吗？嗯，我们要不要给制作组送点红包？不过出出卖肉体什么的，人家走的可是清纯路线，才不要呢！你们两个给我闭嘴！啊！本期的天谕八卦堂就到这里了，大家下期再见。